走掉，你这么走掉算什么？我待在这里算什么？让人家羞辱我，让人家笑话我，让人家把我当小丑。你爱佳怡对不对？那他带给你的一切就不是羞辱，也不是笑话，你应该成为他的小丑。我疯了，我神经没毛病。哎，告诉我，你讨不讨厌我？请你让开。你讨不讨厌我？你讨不讨厌我？我没有时间跟你玩三日游戏，让开。你要是不告诉我，我就不让你走。我怎么会讨厌你呢？你至少有点没心没肺，除了这个，你是一个让人喜欢的好姑娘。好了，现在让我走。你可以羞辱我，也可以笑话我，我愿意成为你的小丑，因为我爱你。他是蠢人，你也是蠢人，怎么还不明白？是爱就不能放弃，没有任何人会在爱人面前丢丑的。快去找他，快去呀！谢谢。他在哪儿？杨生，他是他把这个帕西甩到我这儿，他就走了。告诉我他去哪里了？我不知道，他走了以后一直没回来过。哎，boss，经理问你这个月的薪水要不要涨一成啊？涨你头呗！他跟我说过，不管什么结果，必须告诉他。苏琴，院长，田主任，凯平，院长，待会儿咱俩下一局。哦，一会儿再下好吗？结果出来了。是。老田，你说吧。凯平啊，明天上午我们就开始对你进行第一阶段的放疗和化疗。我们组织一个专家治疗小组，军区总医院和深圳市的肿瘤医院最好的肿瘤教授会一同参加。你一定要放下心啊，积极配合我们的治疗。也就是说已经确诊了，我两样都是，而且都是晚期。是的，不过你这种病情有过治愈的案例，我们也会尽最大的努力的。来，我们接着下。
一直都很出色啊，只是荒废了几年，现在正在往更出色的路上继续发展。